So hello, can you hear me? Yeah, I think you can. Now it's 好的，大家能听到吧？欢迎大家，这个议员圆桌会议是 Storm Schneider， 我是代表瑞士政府，但我不代表政府了，我只作为一个主持人，我们。是议员圆桌会议，但是还有其他的，就是在这个数字这个治理方面立项官方。那么议会轨道呢？最近刚出现的一个形式，因为不光政府，还有这个不光是政府研究机构和企业，同时呢，议员在这个。制定规则、确定议程方面也扮演重要的角色。在这个数字治理方面，那么这个议会轨道呢？主要是关注，就是呢，打造一个信任的环境，大家。涉及到这方面信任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那么尤其的涉及到像这个算法和人工智能这样的新的技术的时候，还有数据，信任都是至关重要的一个概念。没有信任就没法使用数据。哦，好，慢点，慢点，还没有准备好。所以你给我打个手势啊，当准备好开始的时候。Okay, so we can have a look at the audience and enjoy the nice view of people smiling and talking to each other. 大家看看啊，咱们 waiting for. 我们稍微再等一等。Exactly. We're all wondering what kind of music that Windsurf is having on his headphones. We're all wondering what kind of music that Windsurf is having on his headphones. No, I prefer music published prior to 1850. Prior to 1850, yes. I'm a...我是一个讲究古典的人。你看啊，你听音乐都有那么有逻辑，所以你是互联网之父啊，之父。还没有准备好。This is a really nice venue. It's a really nice architecture. It's my first time here in Japan, so I'm quite enjoying it. And yeah. Or maybe we can still start so that if the remote people miss the...Is it okay? Yes. Okay. So welcome back. 欢迎大家回来参加我们的这个议员的圆桌讨论。今年重点讨论的呢是主导加强和赢得互联网的信任。现在有新的技术 AI 出来了以后，这就更重要了。我们要用好数据，因为你只有信任的时候。才会跟大家分享数据。那我就
不再浪费时间了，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的嘉宾。我们有联合国的副秘书长李副秘书长李军华，他来做开幕致辞，有请。感谢主持人，大家下午好，各位议员，各位尊敬的成员国代表，女士们，先生们，我谨代表联合国经社部，非常荣幸，非常高兴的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的议员圆桌讨论，在我们大会的这个会场。今年我们关注的呢，是要重塑数字的信任，这非常的重要。现在 AI 和其他的这些技术，互联网的技术，正在带来翻天覆地的变化。非常重要的一点呢，就是政策制定者要帮助我们去主导这样的一个数字的未来，让百姓的期望能够得以实现，要遵循一些原则，保护他们的权利，包括隐私权。互联网治理、数据的治理不能够是就是以割裂的方式来做，我们要共同团结起来，实现共同的目标。现在全球经济的数字化越来越快，而新的这些技术也是突飞猛进的在发展。在这样的背景下，我们就要确保技术的部署要以人为中心，要符合我们共同的价值观，政策、法律和监管都必须要促进合作，来打造一个新的这些新兴的技术，你包括像 AI 能够用一种可信任的方式来发展，但与此同时呢，也能够促进创新。我们必须要打造一个数据的空间，能够去打击虚假信息和错误信息，同时呢，要实现互联网的赋能。各位尊敬的议员代表，各位尊敬的嘉宾，各位尊敬的代表，作为不同国家的立法者，你们可以把这些建议和信息带回去，这些国际上的讨论带回到国家和地区，跟利益相关方一起打造互联网治理的基础设施，不要是过时的，而是可以为所有人赋能的这样的基础设施，同时也能够帮助我们去避免和减少数字化所带来的风险，确保所有的人都能够从中受益，用一种包容安全的方法来实现。请大家能够跟 IGF 更多的互动，参加更多的会议和领域的工作，也考虑我们 IGF 的这些工作，把它作为一个资源，可以拿回去在国内做立法的时候作为一个参考和一个基础。我祝大家能够在会议上有所收获，也期待着听大家的建议，非常感谢。感谢副秘书长。下一位嘉宾是在线上接入的 Jehan Mahmood 马尔代夫的议员 IPU 是负责人权工作的，还有民主工作的，可以听见吗？可以的，欢迎，有请您发言。尊敬的议员代表，各位嘉宾，女士们，先生们，很多时候大家都觉得缺乏信任，各个地区去收取数据，没有信任的话是很难的，但跟其他的领域一样，信任非常的重要。
老百姓要相信这个大选是公平公正的，要相信他们的代表性，他相信这些代表能够真正的代表他们。作为议员，公共的信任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从一手的经验就可以知道，信任是需要长时间的积累的。包括你的这个道德的一些行为啊，这些各方面，它只是基础而已。我们当前要讨论一个可以安全的、大家可以信任的互联网的线上的环境。我想要强调三点，就是 IPU 正在重点关注的三个关切。一个就是网上的暴力，包括对于妇女和儿童的暴力，还有在政治场所的对他们的暴力。我们不能够允许互联网的暴力就能够发生，我们必须要站起来说这是不可接受的，同时要采取法律和技术的措施去打击这些暴力。而且呢，要跟线下一样，互联网必须对所有人来讲都是一个安全的环境，包括尤其是针对儿童。另外一个关系呢，就是大选，尤其是干涉和干扰这个选举的程序。我们世界各地都能看到很多的例子，不仅仅是大国，很小的国家，包括马尔代夫都有这样的情况。新的我们也看到了很多信息啊，以新的方法在传递。我们有那种很多的那种针对性的一些做法在影响大选，我们看到了很多，就会影响到我们的正当性，我们的选举，有可能都会受到影响。第三个关系呢，就是人工智能。最近过去几个月，我们看到大家都在讨论 AI， 它带来的益处当然非常大，风险，潜在的风险也是如此。那我们作为立法者、技术专家、民间社会，如何能够齐心协力打造一个发展和使用 AI 的框架，让百姓能够放心呢？这是我们当前必须要回答的问题。尽管技术它在不断的日新月异的发展，对于议会而言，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要来参加 IGF， 参与现在的利益相关方之间的交流，来自不同的层面的利益相关方，国际、地区和国家。我们肩上的担子很重，要打造一个法律的框架，我们要守护好所有人的人权，我们必须要确保所有的人的声音都被听到，这样我们才能够采取行动，打造一个值得信赖的、得到信赖的互联网的环境。我坚信我们在 IGF 这周的讨论呢，会在 IPU 和我们的国家的议会继续得到延续，我们会继续讨论。祝大会圆满成功，谢谢。非常感谢 John。下面我们有来自东道国的代表的一位议员福岛智子，有请。大家下午好，我呢是福岛智子，我代表日本的议员，也作为我们的负责信通技术的部门，要欢迎大家各位嘉宾、各位议员来参加我们今年2023年 IGF 的年会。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议员的这个圆桌。我同时呢也要利用这个机会感谢联合国和 IPU 所做出的努力，主办了
这场会议以及过去的一切的努力，非常感谢。作为 IGF 2023的主办国，我们非常荣幸能够提供这样一个机会，让多利益相关方一起来讨论如何能够促进一个开放、自由、值得信任的互联网。 IGF 有很多的会，有我们有研讨会，还有昨天的活动，还有高级别论坛等等。而我们这个呢，是讨论的是跟互联网和相关的这些技术的话题，由各个国家的议员一起来讨论，我们来分享最佳实践和解决方案，同时呢，也能够提供一个机会，让我们能够制定有效的政策。方法呢，就是跟大家一起分享经验，共同来制定好的政策。我们在这儿的讨论呢，会给各个国家的互联网政策的制定提供借鉴。我们今年的主题是打造一个我们所期待的这样的互联网，打造一个好的政策框架。我们重点要讨论三个议题，第一就是数据治理，二人工智能，三虚假信息。这些呢都是在七国集团的部长会上今年我们日本提出的议题。这个议题呢，就要我们要更多的去讨论可信赖的接入，要去弥合数据的鸿沟，还有包括如何最大程度的去利用好 AI 的益处，减少对人类的负面的影响。说到 AI， 基于我们七国集团广岛的这个讨论呢，我们在五月份提出了广岛 AI 议程，在年底的时候呢，通过这个进程，我们会打造一个全球的这样的 AI 的行为方的这样的一个指导原则，所有的七国集团的成员都共同认识到了在这个方面呢，跟利益相关方进行探讨分享意见的重要性。我相信我们的这个今天的会议呢，能够听到更多的利益相关方的声音，我期待着跟大家讨论这个重要的话题。最后呢，我祝本次会议圆满成功，非常感谢。谢谢福岛智子女士。下面邀请一位不是议员的嘉宾发言，但他好像参加了18届的所有的这个 IGF， 他有很多的职务啊。刚才讲到了，他是我们领导小组的组长。Sir， 有请。还没说话前你就鼓掌，每次我都非常的紧张，有可能我刚坐下还没有任何的贡献。那我作为一个技术专家来发言，然后呢去对着议员来发言，我觉得这简直就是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因为你们其实的工作也是非常的难，要制定政策来监管日新月异发展的技术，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难啊。互联网和电脑，基于电脑的这个技术的一个特点，就是它能够扩大我们做的事情。我们可以看到现在世界各地内容都传得非常的快，它就像一个扩音器一样，过去很多人的声音不被那么多人听到，但现在他们传播的非常快，就包括我们想听到的声音，还有我们不想让就是这么多人听到的声音都是如此。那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呢？所以我在想，在这儿呢，想要警告大家哦，就说你可以制定法律，但你没有办法改变这个物理的法则。你比如说你让这个工程师跟他说你如何将光速翻倍的话，那我们可能要让你失望了。但立法者
你们应该要制定二十一世纪的这样的一些社会契约。作为各个国家的公民和世界的公民啊，我们希望这个社会的契约里面，让我们的行为，在线上的行为，让大家都觉得是安全的。所以非常重要的一点呢，就是对于各位议员，你必须要认识到基于电脑的这样的应用，它的利弊都在哪儿。你们要去理解这些利弊，根本上的理解系统是如何运作的，还有很多时候它又是怎么没有办法运作的。希望我们这样的对话能够帮助大家进行这样的思考，能够实现社会契约制定的目标。所以我们的目标呢，就是信任、安全、隐私、问责，还有就是主动性。我想要敦促大家要做的一点呢，就是要关注结果而不是具体的技术。现在呢，我们觉得 AI 还有机器学习大的语言模型都觉得非常的赞，但我觉得不能够因此就吸引我们太多的注意力。我们要更多的去关注这些系统它是如何运转的，如果说是滥用的话会带来什么样的弊端，如何来避免，如何减少它的这种负面的影响。主持人，我还想要讲另外一个方面，可能你没有给我布置的任务，就是我还是想要去跟我们的议员说，就是在未来几年啊，其实我们是有空间考虑的一个问题，就是互联网它现在已经进入到了空间。现在的互联网这个社会，我们看到就是日本这边呢，他们已经发布了一个报告，去描述就是这个行星之间的这样的互联网是什么，它可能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包括Artemis 的这个就是包括欧洲还有韩国日本的这些航天机构，包括美国的航天机构，他们所做出的很多的这些行动，他们在未来两年的时间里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在月球上的一些商业的活动，而这些商业活动可能会带来很多的影响。现在我觉得还是讨论的不够，因为我们只有六七年当时达成的外层空间条约，但现在只有两年的时间了，所以说我希望大家能够认识到这一点。我们必须要去回答一些问题，就是月球上的资产你可不可以拥有，比如说 NASA 可以让你去购买上面的一些矿啊这些的话，那你如果可以的话，那如果说关于这个产权有争论的时候怎么办，如何来解决这些问题，这些争端，我们有没有空间的这些警察，这都是一些问题，肯定会未来会冒出来的。互联网也会在其中带来相应的挑战。所以我们现在在讲叫做地球物联网，但是到2024年、2025年的时候呢，我觉得到那个时候呢 IGF 的年会呢也会去探讨未来的互联网的发展形势。好，我现在把话筒呢交回给我们的主持人。非常感谢 Vint， 您刚才也讲到将来我们的生活会变得更加复杂，但是呢这也就是意味着联合国大会在2025年会延长对IGF 的授权，然后呢2026年、2027年，然后将来我们的年会会在火星开、木星开或者是金星开啊，到时候再看吧。我也是期待着2027年在木星上和您再次见面。好，非常感谢四位给我们的很具有启发性的发言。那么接下来呢，我也想请
几位呢暂时离开一下，因为呢我们接下来呢会安排了几位议员来和我们互动，因为刚才呢我们现在已经知道有哪些挑战了，解决这些挑战呢议会议员要发挥很大的作用。好，请尼泊尔议员Shrestha， 沙特阿拉伯自议会议员 Latifa， 然后呢请欧洲议会议员 Brando Benifa。好，我们先把第一个问题是围绕着叫外太空监管的。讲到外太空监管啊 ，Vint 刚才讲的非常对，因为我们现在看到有很多探索外太空的活动，像有很多的卫星在外层空间运行。接下来几年，我们要更多的考虑呢外层空间的监管问题。但是呢，我们现在还先来谈一谈像 AI 这样的所谓的传统话题，因为谈论这个话题呢，难度更小一些，更容易处理一些。我第一个问题问几位议员的是，现在呢，我们也知道啊，立法议员，在制定立法规则的过程当中呢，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帮助我们打造一个值得信赖的数字空间，就像模拟空间一样。那我想提给大家的问题是，如何我们增强监管机构的能力？那么我们如何打造灵活敏捷的治理模式，从而跟得上技术瞬息万变的进展？反正我们先按这个顺序啊，下一次再换一个顺序，从 Latifa 开始，来沙特阿拉伯自议会。感谢托马斯啊，我非常高兴今天能够应邀到会。是我们现在先从太空回到地球，虽然我更喜欢谈论太空啊，我个人坚信啊，对技术在进行监管的时候呢，我们不能够要按照我们以前的不能够仅仅去遵循以前的立法的思路，而立法者呢也要能够考虑这些新的技术的特点，为了要能够成功的针对新技术来进行立法呢，立法者呢，首先要能够理解 AI。为了让立法足够的有效，我们需要有迭代式的、多利益相关方的敏捷的、具有创新性的立法。那我讲了这一堆形容词是什么意思呢？我们首先要考虑经济发展当中的需要，而且呢，我们要通过立法去催生负责任的创新。我们也要注意方方面面的不确定性，以及法律和技术发展之间的差距，要确保新的法律呢能够适应新的标准的出现，因为技术本身呢也是在一个迭代的过程当中。那这样的一种立法的思路呢，能够让我们能够确保呢企业和用户一方面呢能够得益于新技术。那好了，我们作为议员，我们有两个主要的角色啊作用。第一个，首先呢，提出新的立法的法案或者是监管的规则，在议会当中，这是我们的工作。但是怎么样针对新的技术来进行立法呢？
我们仍然要有遵循多利益相关方的思路，要建立专门的委员会，把不同背景的人士汇聚在一起。然后呢，对于新居住立法呢，我们可以先提一个路线图，先讲一讲我们在立法当中的轻重缓急是什么。首先我们要立法者要问自己一个问题，哪些技术需要去立法监管，这些你要先要搞清楚，为什么要去立法监管这些新的技术。这样在把这些问题解答清楚之后呢，我们将来的立法呢就会具有连贯性和一致性，这是我们的第一个作用。我们的第二个作用呢是监督，也就是说呢对于相关的政府部门我们要进行监督。因为这些监管部门主管部门我们要确保这些政府的主管部门呢和我们的立法的这样的一个思路的一致性。所以对于立法议员来说，我们既有短期的工作也有长期工作。短期工作是确保在对于一些新的技术我们要建立监管沙箱，让他们去尝试。然后呢，我们必须要制定各种各样的原则、数据政策、网络安全的政策来管控这些管制这些所有的规制这些复杂的事物。与此同时呢，我们需要有一种新的思路来帮助我们充分的了解新的技术带来的新的标准。这样呢能够在政策方面呢也去配合创新，但是同时呢对于新的技术、新的应用、对于新的用力以及对于初创企业的开发呢，我们也能够有效的去进行监督。好了，我已经有点超时了，交回去。非常感谢。好，大家下午好。我觉得要解答这个问题从四个方面来讲。首先我们必须就是刚刚讲的最后一部分，就是技术啊，它发展的速度非常的迅猛，决策者呢大部分时候是在屁股后面追赶的。这也就是意味着呢，我们要有一个知识池、知识库。这个知识库当中呢要有研究者、有技术的早期发烧友。那么这些人呢，因为他们最早的用了新的技术，所以呢他们能够找到需要监管机构及时介入的层面。然后呢我们也要建立 ABCDEF 各种各样的计划，就是备案。那么这样呢通过各种计划的迭代筛选，真正的通过一个安全稳健的政策来进行监管。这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我们必须要认识到每一个国家所在的独特的国情，并且呢通过像 IGF 这样的平台，一方面有全球性的框架，第二呢对于每一个国家的本土的国情要进行适配，这是第二点。那么第三点呢，就是我们必须要意识到啊，我们各个国家所面临着的局限性。比方说尼泊尔这样的一个国家，我们现在是不是已经有了平台来监督和监管巨型科技企业、科技巨头，我们有没有这样的能力啊？对于尼泊尔这样的一个国家来说，如果能够要确保每一个人的安全，最好的办法是什么？所以这对于我们来说呢，我们首先要通过全世界呢要有基础的最低限度的标准来确保网络上的安全，像儿童的安全还有数字化素养方面的教育计划来确保大家都能够顺畅的用上技术，这第二部分。第三部分呢，就是要多开这样的会，在这样的会上呢我们能够互相学习，而且能够去复制学习先进经验，复制先进经验，这样呢我们就不用闭门造车，把别人做过的事情呢再重做一遍。谢谢。好，这个问题啊很大程度上你们两位已经回答了，我就再简单的补充几点吧。我们可以这样说吧，在一方面呢是要努力的考虑在这样的会议上呢有各种各样的发言讨论，让所有的利益相关方能够参与进来，来共同商谈应该怎么样去进行立法，让立法赶上技术进步的步伐并且通过开这样的会议呢能够让我们这些立法者和市场开发的前沿、技术开发的前沿的人士结合在一起，这是一方面。
我们在开展这项工作的同时呢，另一方面呢，也要注意到有既得利益集团，以及有各个权力中心，特别是当我们考察科技相关的立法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考虑已经存在着的权力制衡和既得利益的存在，这样呢，我们在立法的时候呢，才能一方面保持我们的独立性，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能够充分的理解每一个话语、每一个讨论事项它的背景、它的上下文。比方说呢，我们比方说某一个企业，它可以用自己的市场支配地位，或者是它的软实力，来获得更加强有力的地位。也就是说，我们要防止我们的立法者被一些强势的企业利用。所以在科技领域来立法，我们不能够仅仅的考虑把这个法律写下来就可以了。我们要确保你写下来的法律呢，要具有实质上的操作性，包括执法的可能性啊。这也就是说呢，你要好好的去研究你的立法呢，出台之后怎样来确保它不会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就变得过时。我刚才讲了，我要讲的简短一些。在这儿之前呢，我们Vintsev 讲的非常对，那就是我们要聚焦于一些用途的领域，部分用途的领域，比方说人工智能的部分使用的领域。比方说我现在在研究用力，就是你要去针对用力，而不能够去针对技术本身，在立法的时候，在监管的时候。而且呢，任何的规则都有例外，我们的规则的建立规则的基础是，首先要去理解每一种技术带来影响的速度有多么之快，这样我们立的法呢，才能够经得起未来的考验。感谢，听到几位讲的，就是我们必须要有跨学科的多利益相关方的互学互鉴交流沟通，是吧？这都非常对啊，讲因为议员或者是立法者不一定是技术上的专家，但是你要对这些技术去立法的话，要确保你的立法的合理的，你要去学习这些技术，去理解这些技术。那现在接下来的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现在都要想加强不同利益相关方，像政府、企业界、专家、公民社会、学术界和议会之间的多利益相关方的协作。但是你们每一个国家又是怎样做到的呢？你们如何把这些方方面面的知识汇聚在一起来进行恰当的立法？能不能请几位介绍一下，在你们的每一个国家或者地区当中是怎样做的？好，这次我们从这边开始吧，远端开始。那欧洲议会的工作模式呢，还是值得我们去探讨的。因为我们在立法之前会进行很多轮的讨论，为立法工作做好准备。比方说针对人工智能 AI， 欧洲议会呢，在立法之前已经做了很长时间的准备了。现在是在一个立法的过程当中，此前我们也听到了与之相关的讨论。我们经过了，我们首先成立了一个专门的委员会，进行了一年多的讨论。这个专门的委员会呢，吸取了很多方面的视角，这样呢，在立法之前呢，我们就能够充分的进行争论、辩论，各种各样的利益相关方把它吸取进来，包括学术界的代表，包括各种国际组织啊等等方方面面的代表。这种做法是非常有用的。通过这样的做法呢，议员能够了解到探讨这样的问题有哪些视角，因为这些事项都是非常复杂的。
由此，当然每个地区、每个国家的经验会是不一样的。虽然这样说呢，我认为我们要愿意投入足够的时间来进行这个领域的立法，或者在立法之前，我们知道每个议员的任期是有限的，但是我们要确保在做立法的决定之前要花足够之多的时间来准备。有的时候呢，由于马上下一任的，这就是议员换届的选举快要到来了，就造成了一种时间上的压力，或者是有些问题非常的紧迫，所以得赶紧立法。那么这些情况呢，我们都要避免，也就是说我们在做立法的立项和决策之前呢，一定要多做讨论，多花时间让所有的利益相关方参与进来，而不是先做错误的决定后面再来纠正。也就是在立法之前，我们要分阶段的进行准备，投入足够的时间，这样通过推出新的立法时候才能够确保其有效。你这讲得非常好，讲到了问题的要点啊，就提问的时候，对，我们制定的政策要好用，如果一个发展中国家的立法就能够尽善尽美的话，那也不叫发展中国家了。我们在进行旨在合作的对话之前，首先要建立信任。也就是说，如何让所有的利益相关方之间彼此信任，这样的一种信任呢，就能够促成开诚布公的合作，甚至是协作。所以呢，我认为啊，第一步呢，就是我们必须要认识到，当大家都在谈数字化技术的使用的优化的时候，用数字化技术来进行交互的时候呢，我们都希望能够打造一个乌托邦式的理想状况，这样呢，我们避免不必要的重复工作，把资源投到最有用的地方，这是我们需要做到的。这是我讲的第一点。第二点呢，那就是我们必须要认识到，为了能够去讨论和实施这些政策，我们还要有相应的能力啊。我们是不是有相应的能力来把这项工作做好呢？这儿就有一个具有根本意义的问题，是很多困扰了像尼泊尔这样的很多发展中国家的问题，就是我们受过高等教育的人，很多人都移民了，就是人才外流。所以呢，我们的监管机构很难吸引到优秀的人才，我们也很难去打造一个整个生态系统去机制化的做事，因为我们的人才有很严重的流失。最后一点呢，就是要进一步的去机制化我们已经开始做的工作。这样呢，早些时候我也讲到，我们要在已经具备的知识和互联互通的基础之上呢，更进一步，而且要建立一个知识库。我刚刚讲了，要建一个知识库，通过这样的一个知识库呢，我们以此为基础来增强合作。谢谢。我想接着补充几句，讲到利益相关方需要合作，我想补充一点他们没有说的，就是议会中使用AI 的力量，以前没有讲过，这个它威力巨大。从我的经验，因为我是专门研究这方面人工智能法和做研究的，我觉得我们需要应用这些工具，然后呢，在立法的时候用上它。也就是说，利用人工智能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做一些比较研究，还有政府之间的合作问题。那么，我们作为议会
我们跟议会有着紧密的合作，跟150个国家有合作，也就是说我们跟他们见面分享我们的做法。比如说这个数据流通啊，这个网络安全啊，还有数据的一些这个原则，所以这些对话和互动呢，确实帮助我们分享最佳实践，来帮助我们改进我们的立法。同时我们这个沙特议会也是 IPU 的一部分成员，我们参与这样的全球对话几周，我们跟乌拉圭就是未来委员会第二次峰会进行沟通，主要是有关 AI 治理和结构，比如说跟企业的代表、公民社会还有研究部门的代表进行了沟通。所以我想我的意见呢，应通过各种渠道，通过 AI 这样的技术加强这样的沟通，这就是所谓的议会一定要在线，就这个意思。而且发展中国家呢确实需要交流， IPU 这方面可以发挥作用，来提供支持，提供资源，数据原则、数据政策、 AI 治理的指引，来提供支持，各国之间分享这些知识。这样呢，提升这个 AI 的素质，尤其是从这个立法者的角度，提高他们的准备度。我想这是未来我们需要关注的一个领域。谢谢。合作是关键，一方面依赖专家，同时呢各国之间沟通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维度。下一个问题，沟通很重要，那么怎么样把各地区各国和产业的标准统一起来，安全标准统一起来，也就是统一化，提升相互可操作性。这样的话呢，就是这种不光是法律的标准，技术标准方面的统一。这样的话就是国际层面的一种标准统一，尤其在安全方面，就是涉及到这个不光是这个 AI， 还有其他一些数字技术，还有数据这些技术标准。也就是说一个国家标准它是跟国际标准是统一的，那么从议会的角度你是怎么看这个问题，这样做通过这样这个维度来这个增加信任。关键是刚才讲到数字空间这个很安全的话，我觉得每个人每个国家都感到很棒很舒服，所以呢从这个角度出发，我觉得我们可以做很多的事情。我有一个我想强调的点，就在分享知识和技术的时候要慷慨。那么有些公司、有些研究机构、有些研究人员，在那么
他们使用这个所谓的 deepfake 换脸技术，他们正在出台。我觉得用这样的技术可以，这个解决这方面的出现的错误信息和虚假信息。也就是说呢，我们分享技术，然后让大家都感到安全，这一点非常重要。第二点呢，我们可以同意一个最低标准的共同标准，写程序呀，把它作为共同的一个公众服务、公共服务标准。但是呢，每一个技术确实要根据国情，或者一个国家之内啊，这个要根据不同的国情来加以适应。也就是说，数字素质的问题，因为不管使用他们的技术，因为最后用技术的是人，不管就不是说是你密码，即使再复杂的密码，你只是把它贴在你的计算机上，那么这是不行的。所以呢，就涉及到很广泛的问题，我们需要互相的帮助，而且呢，要根据国情来做。那么，我觉得就不要相信这个网上的所有的说法。所以呢，应该搞一个最低标准的统一的标准，然后呢，大家共同承担责任。当然了，比如说有些东西是不可妥协的，比如说青少年的保护、未成年人的保护在网上。所以呢，搞一些这样的最低的一个共同的标准。那么，而且呢，所有这些相关的产业和企业应该遵守这样的一个标准，最低的标准，然后呢，再根据各国不同的国情加以适应。这样的话，确保呢，就是说呢，我们能够真正实现我们的初衷，就是说呢，这些技术确实是以人为本的。讲到开放空间、值得信赖的互联网。现在我们讨论的 AI 技术，有一点是很清楚的，合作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不可能在一个国家之内解决问题，要需要这个全球合作。但是呢，我们有不同的层次，有问题，有风险，当然也有相应的机会，如果我们能解决风险的问题。它跟人的日常生活有关系，而且涉及到我们的立法，就是讲到安全基本的权利，也涉及到这个技术的日常使用。所以呢，我们要确保国际合作，因为它是不可避免的，是非常重要的。否则的话，比如说就会出现系统性的风险，比如说这个网络这种犯罪啊，因为你要有共同的定义、共同的标准、共同的理解，我们到底在做什么？国际机构非常重要，联合国，还有其他的论坛都非常重要。岸田文雄首相讲到广岛进程，有关这个生成式的 AI 这个过程。我们可以相互的学习，
比如说在数据保护方面，那么我们可以相互学习欧洲呢，一些做法已经在别的地方、别的国家实施了，所以呢，我们通过这样的做法能够相互的促进啊，不断的改进。所以呢，我觉得议员特别擅长做这个事情，也就是说呢，我觉得这个行政部门他们这方面能力比我们差一些，但是议会呢，他我觉得特别关注个人的影响。我觉得新技术开发的时候，尤其在这个互联网这样的技术，我觉得应要特别注重这个和重视议会发挥的作用。我讲话，我接着讲全球素质的信任。我们跟联合国 OECD 讨论了，还有这个 REE， 还有教科文组织讨论国家问题。比如说教科文组织特设专家组，这有关 AI 伦理已经出台了第一个世上的AI 的标准。那么这些专家呢，就是来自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地区，所以肯定是有冲突的时候。选择价值观的时候、选择原则的时候，都是有很多的冲突的，完全可以想象。所以通过这样的争论、讨论、谈判，我们达成了共识，就是一些原则和政策。讲到政策，也很多的选项，那么193国家通过了教科文出台的这个人工智能道德的原则，所以这个东西是完全是可以落地在我们的国家了。当然要考虑到自己的原则、你们自己的文化的一些准则和国情，然后从这些国际的准则中选择一些对你们来说很重要的一些内容作为你们立法的一部分。比如说在沙特，我们是第一个最早实施这个教科文组织出台的有关 AI 道德准则的国家之一。但我们做了一些选择，也就是说我们选择了一些治理的机构，那么其他的政府部门也来参加这样的一个过程，而且呢出台了一些激励的措施。然后在七月份的时候，两个月之前，我们也邀请这个一个国际的有关 AI 伦理的国际机构来继续这样的对话。所以呢，我们可以通过这方式来不断的交流我们的一些做法和思想。We do still have a little bit of time. 还有点时间，所以呢，还可以再展开讲一讲。作为在政府工作的人，我们非常关注政府间机构的一些工作，还有那些为政府或者是监管部门制定的一些标准，
IPU 呢非常有用，但是它不像其他的国际机构一样专门做某一方面的事情。所以 IPU 教科文组织 OECD 啊，或者其他的一些专门机构，或者是这个专门注意这个世卫啊，或者是气象啊组织啊，他们不光是跟政府合作，同时跟那个各国的议会工作，你觉得也会有所帮助吗？这是我想问你们的一个问题。那么因为欧盟是个很大的机构，可以请很多的专家做研究，但是呢小的国家可能就没有这么多的钱来请那些专家，所以呢你希望这个国际机构或者是政府间的机构希望提供什么样的指南呢？是的，我觉得如果联合国机构能够进一步加深和IPU 的合作，或者跟议会的合作，那么我们比如很多国家政府经常换，但是议员有时候时间可以服五年，所以相对比较稳定，所以应该加强跟议会的合作。还有资源不足的问题，所以呢我们要分享这方面的经验，哪些可以在不同国家可以实施，然后呢根据自己的国情加以实施。所以呢我觉得确实应该进一步加大联合国机构跟议会的合作。我们不能够采取这种部门的方式，应该进行更大范围的磋商，跟整个联合国系统进行磋商，尤其是在数据方面采取整体的方式，不光是涉及到某一个具体的气候数据、卫生数据。然后呢我觉得再根据不同的部门的情况加以具体的实施。同意吗？我觉得我们应该相互的学习，有些跟某些机构合作是非常好了，有些刚刚开始，所以呢我觉得我们可以分享我们最佳的一些实践。我觉得可以这方面做一些更多的工作。我觉得我前头已经回答过这个问题。那像联合国这样的世界的机构啊，教科文组织啊，他们出台这些全球的指南，我觉得在这个工作中应考虑到议会的作用。那么也就是说呢，就是由这些机构来提供一些全球的指南，我
觉得是非常非常的重要。Thank you. And maybe another question that is确实考虑到我们技术的发展非常的快。不像你买车，这个买了车以后用很多年，但是呢，软件或者是 AI 技术每天都在变化。那么在瑞士，要出台一个新的标准需要5年，即使大家不满意的话，来挑战说不行，你要等5年。所以呢，立法可能花好几年的时间，但是技术在日新月异的变化，还有新的应用都在出现。所以呢，它没有永远没有一个什么终端的产品，它不断的在升级，在迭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怎么样？就是不断的让我们的立法与时俱进，不用说是法律也需要5年到10年的时间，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 ？Can be speeded up. Someone. It's not on.是的，我们国家也有同样的问题。我们需要同时的来做这个工作。当然是有这个长期的事情，10年或者更多的时间。但是为什么我们要立法呢？所以呢，那么每一个议会都要这样做。因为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你需要它，什么时候需要这个落实。但近期来看，这个监管的沙盒特别的重要。你在起草法律的时候，它非常的重要，否则的话，你就不知道怎么样去应对技术所带来的方方面面，知道它是。瞬息万变的在发展，你还出版都没有搞定，它又变了，讲到了很多层面啊，就是从长期来看，你要可持续性的这个立法。另外呢，近期你也要去进行各种尝试，取得体验和经验。刚才呢，我们讲到。你不仅仅是要投入时间，同时呢，还要考虑到我们用什么样的工具。我们不仅仅只是在制定法律，还有一些软法，还有一些框架，你可以去慢慢的去进行调整和适应，取决于你到底想要做些什么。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你想要去应对这种规则的分裂的这样的情况，你看欧盟就是这样，它的内部的市场非常的分裂，你就需要更加坚实的这样的立法，去解决这个分裂的市场的问题。但另外一方面呢，也可以用更多的行政方面的行动。然后呢，我们议会可以去提供一些监管，或者说是监督。在某些情况下呢，你也可以再灵活一点，因为时间非常的重要。我坚信民主的力量。老百姓要真正的认识到它的重要性的话，那它就要真正的起到作用，能够帮助去应对挑战。但并不是所有的情况它都能够，取得想要的效果。
我想讨论一下我们有不同的这样的工具箱。你比如说我们可能需要60天的时间才能够出台新的法律，那比如说如果说是在技术方面可能会带来一些很大的这样的威胁的话，我们可能可以行动得更快一点，非常就是叫做有利的立法。你比如说在这个加密货币方面呢，我们当时推出的政策就是要去禁止它，因为我们不了解它，不知道它会带来什么样的动荡，不知道它背后的逻辑、背后的技术是什么，所以我们就很快就推出立法把它给禁了。还有呢，就是一些其他的一些工具可以去应对这种快速变化发展的技术，我们应该要更加的主动，要跟研究者、跟学界、跟创新者去跟进行更多的交通，了解他们在做些什么，未来又有什么样的一些动向，这样呢才不会太被落下，太跟不上技术进步的步伐。非常感谢。我们还有几分钟的时间，我们可以看看下面的观众有没有问题，或者说是评论，想要跟我们在座的各位议员交流的啊，请先自报家门，然后再评论或是提问。非常感谢，我叫 Sam George， 我是来自加拿大的议员。刚才的发言和分享呢，我们大多都同意，但作为来自非洲的议员啊，我可能更加的感同身受尼泊尔的情况。沙特是很有钱的一个国家，一个不是发展中国家了，而且呢欧洲的情况呢也跟我们很不一样。我们的这个可信赖的互联网到底是要基于哪里的这样的一种互联网？因为从我们这个议会的这个圆桌，我们从来没有见过来自美国的议员参加我们的这个会。他们通过的立法，它其实是带来了我们这个大陆上面的不信任。昨天你比如说美国的议会就通过了一个立法，给我们带来了风险，给非洲人带来了风险。因为我们其实是希望要有这种基于美国的这样的平台的，我们一方面呢又想要有可信任的互联网，又希望能够有全球的标准，那非洲的观点如何能够纳入这里头去，能够考虑到我们当地的这些文化呀、价值和我们的规范。另外呢，就是要打造可信赖的互联网和平台。我们不仅仅要看非国家行为者，还要看那些跟国家行为者相关的这些非国家行为者。因为这2024年，这是民主的一年，这是大选的一年。我们国家，加纳明年也要进行大选。但你看看朝鲜、美国、俄罗斯，包括美国，都有很多的虚假信息和错误信息。我们很多的政党，他们都有可能会受到这些国家的影响，这些政党都想要获取支持，这些来自这些国家的支持来获得更多的选票。所以我们必须要让那些跟国家行为相关者、国家行为体相关的这些非行为体，他们要承担起责任来，去打击这些虚假政策。我们没有看到非洲的政府能够有能力去打击这个虚假政策，如果说没有大家的帮助的话。但我觉得这些平台是应该要负起责任来的。但我议员啊，非洲的议员，我们也是要负起责任来的。因为欧洲呢是
整体行动，而不是说成员国单独的行动。所以我们希望能够看到泛非洲的这样的议员能够共同的采取立场，打造一个数据的框架，确保我们整个非洲大陆能够集体发声，把这些大的这些技术公司能够带过来，到跟我们坐下来一起来谈，进行开展对话。非常感谢，因为您是一位议员嘛，所以说你也可以去问一问我们的主办方，跟他们说一说，应该让更多的来自美国的议员来参加我们的这个会，或包括其他的国家的议员啊，因为我们可能回答不了这个问题，但大家可以回应啊。我完全理解哦，小国发展中国家，我们没有像欧洲的那样的谈判权，能够去在立法的过程当中去跟人家谈判。那其他的国家情况其实也是一样，在互联网方面是没有国界的，所以说我们应该要开展集体的对话，讨论一下我们如何来管理，如何来应对这些共同的社会的问题，就是虚假信息和错误信息的问题，还有包括这些假新闻的泛滥，这些呢都是我们要去倡导的。我们需要打造一些什么最低的这样的标准，是我们必须要遵循的，包括内容的这种管理。哎呀，这些平台的公司，我们如何把平等带进来？尤其是这些小的公司，他们在这些领域想要创新，他们其实已经被落下很远了，他们获取不了这么多的数据。那我们可以做些什么样的事情来促进创新在我们的国家？我完全同意您的观点，我们必须要共同的来倡导一些最低的标准，能够让我们的平民百姓，就是资源没有这么多的百姓，他也能够感觉到安全。谢谢。还可以再回答一个问题。大家好，我叫 Vivi Slav，来自尼泊尔。我觉得今天非常有意思，有很多的议员都分享了他们的工作，未来呢几天我们要做更多的工作，让互联网更加的开放和可及。那作为政策制定者，作为议员，你们如何将年轻人纳入进来，来打造这个信任？我也想要问问你们每一位议员，你们在这方面是怎么做的？如何把年轻人给纳入你们的讨论当中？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啊，年轻人的问题。我们想要让年轻人，包括年轻的这些选民，让他们能够进入政治和社会的讨论。我讲得很清楚啊，就是他们如果说不参与，他们如果不关注的话，那社会跟机构也有责任让他们有工具来参与。但如果说他们拒绝参与，那其他人就会代替他们来行使这样的权利，这些政治权利机构啊，他们都在讲年轻人有多么的重要，说他们都不是未来了，他们现在就是在核心位置上的。但很多时候呢，是说一套做一套，因为如果说你真正有这样一套体系，比如说大选，比如说已有的这些权利，这一切都是掌握在老一辈的手中。可能有的时候呢，甚至就是形而上学的来跟你讨论一下你们如何是未来。那在这种情况下，你就要去做很多说服性的工作，让他们加入我们的这个程序当中来。否则的话，那可能你就是说得非常漂亮，谁会说我不关乎年轻人啊，我只关乎老一辈？没有人会，没有任何一个
搞政治的人会这么说，但这不重要。如果说做决定的只有老一辈，那年轻人被割裂在这个讨论当中，你只是停留在嘴头上而没有采取实际的行动的话，那就不太没有意义了。所以说呢，我可能是直话直说，这么大的一个议题，你比如说气候变化这个话题上呢，年轻人能够团结起来共同去主导政治，主导全球的行动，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的赞，他们应该要再接再厉。再比如说数字权利、数字居民，还有互联网的发展啊，这些方面年轻人其实是可以做出很大的贡献的，我们要去敦促他们，帮助他们更多的来参与。我完全同意您的见解。我上任呢，在这个议员在议会工作只有八个月的时间，之前都在私人部门工作。为什么要加入呢？因为我觉得老一辈他们不会真正的去采取切实的措施应对气候变化，还有其他的一些重要的话题、重要的问题上，他们没有采取务实的行动。他们很多时候呢都是不作为的，所以我觉得采取行动非常的重要。所以呢，我也是在方面失利，希望让那些没有愿意加入这个对话的人也能够加入进来。有两个办法，一个呢，就是现在有太多的术语，就是给大家泼冷水，让年轻人不愿意加入。所以我们还是要去帮他们去理解、去消化这个政策对他们每天的生活意味着什么，没有这样的政策又意味着什么。会如何影响他们的生活，这就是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种方法。我用这个方法把这些法律术语给他讲成浅显易懂的语言。第二，就是要鼓励年轻人，就像刚才我同事讲的，如果说你现在不去进行这样的叙述的话，其他人就会来做，那长远的来看就会产生影响。所以这是我的两种主要的方式。我赞同他们俩的观点，很多我想讲的他们都讲了。在沙特情况也不太一样，因为我们的绝大多数的国民呢都是年轻人，35岁以下的，我们都是在跟他们一起合作来制定属于他们的政策，为了他们造福的这样的政策，我们去关注他们的需求，听他们的想法来制定政策。非常感谢啊，我觉得这三位都非常的年轻啊，没有达到我们平均议员的这个年龄。你看看西方国家的这些议员，欧美国家都是年纪大一点啊，但让我们看到沙特它的这个人口构成当然跟其他国家是不太一样的。还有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然后我们就总结一下。大家好，我是来自巴基斯坦的莫汉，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沙特的议员。我们都是做游说工作的，说到互联网，就是很多时候有的政府呢，出于某些目的会关闭互联网。接入互联网是每个人的基本权利之一。既然这样说的话呢，你把为了政治上的得益把互联网关闭掉的话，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能不能出台什么样的规章制度，特别是 IGF 啊，出台一些规则，就像今年巴基斯坦，在我自己的国家，就有可能3到4天把整个互联网都关掉了，就是为了执政党的这样的利益。
而且呢，现在有很多人都是要需要通过数字化的方式来得到教育。我们这 IGF 能做哪些工作，能够出台怎样的规则来应对有些政府是出于政治目的关闭互联网的这种做法？你到底问的是什么问题呢？我的问题就是，如果我们既然说接入互联网是基本人权之一，对，接入互联网是基本人权之一，但有一些国家的政府，他出于自己的政治上的考虑，就会把整个互联网有几天之内彻底关掉。那我们 IGF 我们这个论坛，那又能够做哪些事情来解决这种现象？因为我们既然说接入互联网是每个人的基本人权之一，我们如何来应对这种现象？好，我们作为议员，我们认为所有人都有权利接入互联网。那关闭互联网，就是国家强制关闭互联网。这种做法你们怎么看？怎么来监管？沙特没这样干过，沙特阿拉伯没有关过互联网。我们作为议员，如何来应对有些政府他为了自己的政治上的目的来关闭互联网这样的做法？那怎么办？这样的话呢，有的时候政府把，比方说去年巴基斯坦政府就关过网，那 IGF， 或者是你们这些议员，能够推动建立什么样的法律，让人民不再遭受，关闭互联网之苦？我觉得这个问题你应该提给国际电联 ITU， 对你去问问 ITU 看看。然后看一下在应对官网方面，有哪些最佳实践。我觉得您刚才提的这个问题是有几个层面的。这是我多年连续参加IGF 了。之前大家曾经讨论过是不是有官网的权利，关闭互联网的权利，现在大家不再讨论这个问题了。如果从言论自由和获取信息自由的人权的角度来看的话，那么这些大家都是广为人知的理念。能够自由的接入互联网，你是说不用花钱，不花钱就上网，这是一个经济范畴的问题，是吧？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就是你看电视看报纸也都得花钱，上网呢也得要花钱，这个 free 啊，就是有一个意思是免费啊。那另外呢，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地区对于言论自由或者是获取信息的自由都会有所限制，比方说在欧洲，在某些情况下是可以限制言论自由的，但是呢，哪些情况都有相关国家法律的规定，而这些法律规定呢，必须和联合国的人权公约相一致。但是，只要发生了这些法律当中标明的指明的情况，或者出现了一些紧急情况，国家是可以限制公民的言论自由和获取信息的自由的。只不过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这样做呢？必须要有透明的规则。但是有时候你就问了，你们是不是碰到的真的是一种需要你限制言论自由或者是获取信息自由的紧急情况呢？那么这是要根据每个个案来进行讨论。我只能跟大家分享欧洲是怎么做的。我觉得一般来说呢，行政部门他们有很多资源，他们可以做各种各样的决定，但一旦他们做了关闭网络的决定，那议会就应该对政府去进行问责，就要问政府是不是需要关闭互联网，你有没有另外一个替代的措施，而不必要官网就能够做到的。要这个时候呢，一个民主的进程就可以去发挥作用，我们就要去责问是不是公民的基本权利受到了削弱或者是损害。这就是议员的工作，议员的工作呢是要对政府进行问责，对于政府采取的行动进行问责。对，我也非常同意您刚才讲的，这才是问题的关键。也就是说，是不是有其他的替代的方式？政府呢说他要达成一个目标，但是他采取的措施是不是一个等称的措施？也许这个目标是合法的，但是这个措施是过分的。
比方说减少访问互联网的自由。有的时候有关部门呢，他提出了一个合理的目标，但这样的目标本身有可能是一个借口。他们通过限制接入互联网呢，是想达到自己的政治上的获益的目标，甚至是在玩一种政治游戏。所以在这儿这有一个原则性的问题，围绕这个原则呢，我们有必要达成共识，也就是限制访问互联网的自由。这种措施一旦出台，这样的措施呢必须合理，必须和出台这样的措施要想达成的目标呢具有等称性。而且这实际上呢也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限制言论自由，这是一个非常微妙的话题。围绕着这个话题还是需要花更多的努力才能建立起共识。那么今天呢，在很大情况下我们还是把访问互联网和言论自由这两者之间呢还是分开的。而且呢我认为啊，我们应该今天呢互联网呢是各个地区有自己的监管规则，但今天我们的世界既然是同一个世界，也应该有一个统一的互联网的规则，叫做统一的互联网。好，这讲得非常好，为我们今天的这段讨论呢做了很好的收尾。今天也非常高兴我们能够在 IGF 呢有专门针对立法者的这一段讨论。对于 IGF 来说呢，这也是我们获得的一个能够提供给我们的听众的附加值。也希望下一次也能够请到美国的国会议员和我们也来和我们一起交流啊。非常感谢几位的发言，我是获益良多。讲到从议员的角度和我们来探讨IGF 的问题，再次非常感谢。